下整理一下。哇，这次哇是整个这个输出这个画质的很好，然后两个真人在现场演，所以这样总共可以新增五位团员，那现在有十位团员在台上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排列一下，怎么样拍照？翻过来。好 ，OK。好，整理一下，拍照。那我们的天哥是不是这套也一起来拍一下？那个。